从2021年9月起，慈济基金会结合花莲的旅宿业者，鼓励旅宿业者提供蔬食早餐。而到今年10月，已经有超过10家的旅宿业者响应，成为环保友善的蔬食旅店。而24号上午，在慈济静思堂国际厅举行了成果发表，现场颁发了12家旅店证书，也邀请了环保旅宿业者以及 VO2 舒氧订餐平台来分享推动成果，持续鼓励推动低碳永续，响应吃有机蔬食。为朝向2050年净零排放目标，花莲县以永续是花莲的日常为政策方向，鼓励民众从食衣住行、娱乐购等生活改变行为，落实净零绿生活行动，携手民间与企业共同迎接实现。24日环境永续蔬食友善成果发表会，颁发12间通过友善蔬食旅店认证标章，鼓励来花莲观光游客多多选择环境友善、环保旅宿及绿色饮食。V 就是 vegetarian 或是 vegan， 那 O2 就是氧气嘛，所以我们称它叫舒氧。在我们这几年在推动旅宿的这个得到我们的国际的 ISQM 的认证，那现在在继续在辅导，未来其实在碳盘查、碳权碳汇的部分，其实在这里我们未来也会依据各个产业别、各个用电量的大户，开始来协助辅导大家如何去做碳盘查，然后如何去计算碳盘查之后，如何去实践减少你的碳足迹。所以未来的工作非常非常的多，但是我们要了解如何去实践，那个方法学才是重要的。花莲县府为推广净零绿生活，首先针对县内主要观光业，推广旅宿业者早餐提供蔬食，透过环保局慈济基金会共同审核认证通过，合计花莲友善蔬食旅店认证标章，也结合多家蔬食餐厅成立全台首创 VO2 环保蔬食外送平台，创造零废弃外送服务。今年4月截至目前为止，近30000次订餐，减少使用近90000件一次性餐具与20000多公斤 CO2 排放，期盼透过活动办理，打造花莲永续日常、蔬活友善国际观光城的形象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